自杀李老板的任务又失败了，想要百段跳都能够轻松过关，没想到二段跳却难住了我。姐，这二段跳都取消了，孙女才跳不上去啊。难怪最近评论区有小伙伴留言说迷你二段跳取消了，为了能够帮光头强刺杀李老板，我决定利用坐骑来越过二段跳。好你个李老板，绑架了熊大熊二，这次还来绑架金鳞鸟，看我不把你给劈给扒了，先吃星星消消气。一堵门就想拦住我，利用卡门技术一跃而上，这眼前啊太吓人了，精灵让我睡一觉，明天会为我安排屏障。这地底下的西瓜田竟然是障眼法，这下面有凳子，跳起来就能够坐上去。哼，我有屏障我怕啥呀，一股坐骑冲过去，哎呀，一不小心摔下来了，还有精灵屏障啊，没有坠入虚空之中。这次要吃烤全鸡，速度快，一二三，顺利过来。但我被这眼前一排的赶鸭板给吓住了，这精灵屏障消失了，就只能够靠自己啦。要紧啊，冲了过去，脚底下发出滴滴滴的声音，不一会儿这条桥就接连甩出了炸弹。这李老板真卑鄙，现在集合了众怒，地心阿姨、熊大熊二还有精灵鸟全都赶了过来。这两边设计的陷阱啊，跳过赶鸭板，还有这个也是，脚底有开关，最后是让我爬上去。这个慢腾可不好攀爬呀，小班一定要选择切换视角，这样子就能够顺着爬过去了。李老板就在眼前，这时候李老板竟然想跟我们同归于尽，我就只能够使出多年的小李飞刀术。而在我眼前的是三扇门，选对了才能够使出飞刀。瞎猫碰到死耗子吧，往左边走。完了，这李老板不在这，全都同归于尽了。这时候精灵鸟使出了时光倒流，会回到了原点，我这次一定要选对，勇往直前吧，总算是干掉李老板了。那本期视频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咯，对不对？